107，好，那时候买我就已经觉得很好用了，因为他会讲他们家的这个生涯卡片，例如说生涯卡、爱情卡，而且他会讲卡片怎么样在辅导上面使用，我觉得他的论点非常的棒哈。好，生涯卡、爱情卡、能力强项卡跟职业憧憬卡，我那时候他们的卡就这样，所以呢，这本书他就会讲这4种卡片，然后混搭。可是他们家后面还有出卡啊，那它就有新的修订本。这个修订本你知道，从我原本的109页，现在是137页。你就可以知道，他们是在不断的增加，但是价格竟然不变。Oh my god！ 这件事怎么办法发生呢？好，它里头的好处是什么呢？它会很用心的介绍每一款的生涯卡，你要怎么操作它，你要怎么带领它，至少都有10几种玩法，不管是1对1、班级、小团体，你都可以操作。然后呢，它后面还有什么？这个学习单。你可以自己印学习单 ，OK， 这个学习单呢，其实你是可以把它拿来做班级的，它就是让你使用。那它后面还有所谓的混搭，就是他们家系列牌卡怎么样去 A 加 B， 我要创造出来，让这个带领的东西更深入。这个工具书非常强大，非常非常厉害，而且很厚实哦。你会知道你舍不得让别人翻，所以呢，虽然有些单位它是买它来做公共财，我跟你讲，卖这公共财，你这私有财产的货，它真的就是一个工具书，轻薄好用，里面的给息又非常多元。OK， 好，再来呢，好消息，心灵牌卡私房书，我们知道它已经呢，先出版了一段时间之后又停版了，没有再刷了，好，但是最近它又再版了，好，那再版呢，先让大家知道它的内容没有什么改变，所以你以前买过的人，你也不用说，现在是不是增加什么内容？不用担心，它还是一样的内容，只是没有买到的伙伴，现在要把握它，因为它一样是这个勇士老师，它里头会针对，它会说明牌卡在这个辅导界的，我们要怎么操作它，然后1对1、班级、团体，它都会帮你做分类。然后呢，他就会去讲解。当然啦，比较多的牌卡说明就是勇士老师他自己的创作的牌卡怎么样去运用跟操作。当然会再搭一些塔罗或者是欧卡的系列在这个里头去说明它哦。然后他也会让你知道说，如果说抽到，然后成员说不准怎么办？然后或者是说，我要怎么样去回应个案，其实在这里头都有很多的对话哦。小团体怎么用，然后团体的使用、班级的使用都有，而且还有学习的范例。这么好的书，你能错过吗？好，最后这当然就是我们最新的啦，最新的叫做心灵牌卡的教案书。那它呢，则是由台湾文创牌卡教育推广协会他们所集结而成哦。那为什么我要把它放在最后面来介绍？除了它最新之外，因为它里面呢，它集结了很多这个不管你是辅导老师、社工师，或者你不是相关助人工作者，他们都去参与了老师的一个牌卡训练之后，依着他们的实务经验，然后把他们在实务现场操作之后好用的玩法集结在这里面。所以它里面呢，当然会介绍你适用的人数、对象年龄，然后你怎么带哦，流程都在里面。好，那我觉得它很棒的地方是说，它不会只有一种牌卡。好，它例如说聊心卡那他也会介绍聊心卡，然后聊心卡跟放心卡怎么结合。我其实非常喜欢牌卡跟牌卡之间结合创造出来的新创意玩法。那它这一套里面呢，它就是完完全全，它里头还有什么？还有跟桌游合在一起的，跟乐高 ，Oh my god！然后还有呢？还有所谓的欧卡系列的，它也集结在一起。
好，那我当然也看到它里面也把多元运用，就是说，它跟假设你是学精油的、芳疗的伙伴，你怎么搭配啊？一样都在这个教案里面，好，你就可以多元运用。所以我觉得它是已经跨领域，然后把你本身会的专长结合跟牌卡结合。你会跳舞就跟跳舞结合，然后你会唱歌你就跟牌卡。唱歌跟牌卡结合 ，you know， 所以呢，他就会把所有的这个你个人的专长跟牌卡怎么样做结合运用在里面，然后里头是非常非常多老师他们的创意经验所分享的哦。那我先来跟大家讲一下，它里面呢有什么类别，你知道吗？暖身类。但我先讲这一本里面它是否团体哦。它没有1对1，它就是团体怎么带领，所以它的团体里面呢，我要怎么开场、暖场，我要怎么样做自我探索主题，好，然后双卡怎么搭，然后我的多元运用，例如说你怎么样跟植物，怎么样跟精油，怎么样跟瑜伽搭配，还有所谓的旅行，哇，美食 ，OK， 然后另外呢还有所谓的牌阵，好，你要怎么样去让牌卡用牌阵的方式，再来是带状课程。有时候我们带团体5次6次，它这里面的方案也有。而且我觉得我看到一个最特别的，就是好运成长团体，就是你要等待求子妈妈们，求子妈妈们也可以有一个团体的方案哦。然后你怎么样去在这个历程你在求子的历程很辛苦，对不对？它的方案也在这里面。所以我觉得非常非常有趣，非常好玩。然后企业，例如说小到有幼儿对象怎么用，到企业界企业的对象怎么使用它，这些方案都在这里面哦，都在这里面。那只是我觉得你用它的时候，如果说我看这个虽然是用在企业，可是我觉得我好想它的 idea 很好，我想用在高中生或国中生 ，OK， 你就做微调就好了，因为方案毕竟是方案，你可以运用你自己本身的经验去做一个串联。好，那我觉得它比较可惜的，小缺点就是它里面的图啊是黑白的，好，所以它黑白加上画素的关系，有时候会比较模糊，图就会有点模糊化了哈。那这是我觉得比较稍微可惜，但是它在整个说明啊、流程的带领啊，然后它的这个理念。好的一个分享哈，我觉得都非常非常详细哦。这样子的一本，很便宜耶，不贵哦。好，所以工具书，我觉得它不像电脑资讯的工具书这么高，规千块、几百块，这些呢的工具书其实是非常平易近人的哈。好，把这些牌卡工具介绍给大家，希望大家不管是老鸟或新手，都可以好好使用这些工具，扩展。好，你在运用牌卡，不要限缩在某种方法。牌卡是需要你创意的变化的，创意变化遇到不同对象、不同的需求、不同的主题，你都可以有不同的创意玩法。祝福大家这些工具好好用，欢迎大家来购买咯。今天就介绍到这边，谢谢你，拜拜。